假设啊，当 n 趋近于无穷的时候，这一坨的极限值是等于负二，那么求 AB 的值。好，那知道说 n 等于无穷的时候，它还有极限值，所以表示什么？分子跟分母次数是要相等的。因为这样才可以约嘛，对不对？记得前面我们刚写得很开心，可以约，所以这里我们就知道啊，这个 a n 的三次方要等于零，不然你约完之后，我的分子是不是还剩下一个 n，就会无穷去了。好，所以第一个 a 要等于零，那我的式子就只剩下。2n 平方加一分之 bn 平方加三，好，那我上下去除以 n 平方，就会剩下二加 n 平方分之一分之 b 加 n 平方分之三，好，所以无穷升上来，所以就是二分之 b 等于负二。B 就会等于负四。